抱歉，今天迟到了8分钟了。那个路上很塞，奇怪，今天也没下雨啊，不晓得是什么缘故啊。那个还是出门晚5分钟就塞了，早5分钟就不塞，不知道是不是？好，反正迟到没有理由，或者说迟到会有很多理由。好，我们今天呢要讲一阴五阳卦里边的第3个。就是履卦，履卦下面是个兑，上面是个乾。兑的意思呢就是月，当然另外有个意思就是说，这2个字也是通的。这个学时习之不亦乐乎啊？那这个。也可以是写成这样子，是月的意思。说了今天那个稍微提一下，我那个8月中的时候去河南郑州，去演讲，有一个儒学高阶论坛，现在大陆推孔子儒学。这个很红，各省都成立了儒学促进会。那这个促进会的会长副会长什么等等，都是那些过气的领导们，很政治的。然后呢，就办一个高阶论坛在人民大会堂举行，这个可以坐2000人的6场演讲，请6个人那这个3个是比较算是学者2个台湾学，一个是大陆武汉大学国学院院长叫郭启荣，我们也熟台湾我还有一个朱高正里面朱高正是前6号委员，他也是德国哲学博士而且他是那个朱子的17代还是多少代孙，还是26代这样。那他也还算用功他说他演讲从来不看稿子，真的都背得很熟，背原点讲故事都很熟。那这个是委托他策划这个主题，这个问道孔子，明德修身。这个主题也不错好，请了3个人，另外3个呢是当地的比较是表演的明星级的人这样子，还请了于丹，说于丹女士说国务院有事找他都没有去那据说于丹红得不得了，他在百家讲坛讲《论语》讲完之后讲那个促成书2个礼拜就卖了60万册，现在已经卖了600多万册了所以非常红的。好，有一位当地的一位先生他也上来讲题目这个谈这个《论语》的学习学会。他说我读过多少遍《论语》你们无法想象。所以他念了无数遍也可能这背得很熟，但是在讲解的时候让人瞠目结舌。不晓得是他真的是这样子乱讲，还是故意标新立异？那个触类旁通不管文法，说学而时习之，不亦说学以后要习，那个习就是去说，你听了以后要不断去说，说多了以后你就懂了。
然后他说孔子说：“回也，非助我者也。于吾也，无所不说。”这个颜渊为什么那么好学？就因为他听了之后回去以后就不断说，不断说，说啊，明明是原文就是说嘛，对，这个很有趣，我搞不清楚他是故意这样讲的还是怎样。那个他在他的这场前面啊，是我的这一场，我的这场前面是那个武汉大学国学院院长那个郭启荣，我们两个都有提到那个为女子与小人或南阳也。轮到他的时候，他说大家体会不一样，我的解释跟他们两位都不同。怎么解呢？说为女子与小人，与什么意思？与就是给，就是嫁给啊。这一个女子啊，她的命运好不好，要看她有没有嫁对人。只有为女子嫁给一个小人，她就完了，就很难养，这一辈子就没办法，因为你嫁一个就是要终身有托，嫁给小人就明珠暗投他这样写啊。好，那因为说到这个月嘛，对卦是月的意思，也是说的意思，这两字是通的啊。提一下啊，算是个好玩。好，这个履卦呢，前面我们先讲了这个构卦，之后讲了这个同人卦。我们都可以说，这个6个阴五阳卦主题都是阳如何处阴啊。那么6个阳五阴卦都是阳如何自处。阳如何自处啊？比较简单，就不管在怎么样的那个环境之下呢，那个心智都是始终如一。一以贯之，都是刚健，都是自信，都是爱，虽然表现出来的样子有不同，其实本质是一样的。那么阳如何处阴呢？那个比较真的是阴，因为阴是个结构嘛，真的是在不同的这个实地、不同的情境中。真的那个做法是不一样的，因此呢，就那个故事的丰富性这个6个一阴五阳卦比6个一阳五阴卦要丰富因为阴性是个结构，所以比较有情节，比较有故事性那么阳处阴，那最适合来做例子的就是男女关系男如何处女。当然这个时候男也是意思是君子如何处小人？真的为女子与小人，为男养也你怎么养小人？养女子小人当然这个都是象征，不是说所以在座的女性朋友不要觉得这个不舒服这个只是个意象而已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是人，每个人都是君子那这个阳处阴，这也包括我们的心如何处我们的情绪，我们心中的爱如何爱我们这一个生命的情欲，如何散除我们的感官的这些欲望那么都是属于阳如何处阴的不过最适合作为例子的，当然就是男子如何处女子了所以我们在构卦说，这是一个辣妹那么在这个卦里边呢，是点出了阴性生命的本质，它的本质就是一个旺盛而流动的生命力。旺盛是因为元气那流动是因为它没有方向。面对这个旺盛而流动的生命力的时候呢，它一碰到
你就得接，因为根本没有思考的余地，冲着你来了，那就是这个92冲到这个初6，你只好包有余你只好接所以呢，这个在这个地方阳楚阴的第一个要义就是你要接纳，你要呵护这一个这个青春的稚嫩的也有柔弱，也有旺盛元气的这个阴性生命不管是男子娶女子，处这个女子，还是父处出生的婴儿还是这个精英分子处这些低层的民众处那些所谓的这个山林的野人你怎么处你要认识他，也许鲁莽，他也许直率但是呢，他不是什么样的这个坏心他只是生命力旺盛而已好，到了同人，他也有了一些成长，他成为一个成熟的阴性生命因为得未得中，所以我们才能叫淑女。这个不是那种外在仪节的淑女，是内在这个生命成长成熟的淑女。成长以后呢，它的那个属于自然生命之外的心灵的德性那种自我内在的讯息也会出来，因此呢，也会呢向往这个阳性的这个道德生命也希望得提升因此在这里呢，阳处阴，那就是要把这个阳性生命、阳性的心灵的那种这个品质要能够呢拿出来，带进阴性生命中，以化阴为阳。所以在这个地方阳处阴之道，它的主题呢，重要的在于要爱之德不是仅仅接纳接纳是第一步，接纳以后呢陪他走一段之后呢，要慢慢的把这种这个德性的部分、德性的修养、生命的成长要带进来那么这种才能够呢化阴为阳，让他成长为一个君子好，到这边一个淑女，那这个彼此之间的互动也越来越亲近密切，就到了履。这个履呢，第三个爻不像那个得中、得位，也不像这个呢是这个一阴出生那么纯粹它到了下卦之中，处在一个不安定的位置，而且以阴居阳阴爻居于阳位，又是一个躁动的，那就显出一些问题来。什么问题呢？一方面这个我们说在同人卦的时候，当他的阴性生命逐渐成熟的时候呢，他这个心灵的自我也会出现这个自我意识，这个自尊心它当然也会呢出现以后呢，这个还不成熟的自我那我们说现在的年轻人最大的毛病就是高自尊，但是低自信还没有经过呢认真的心性修养，去建立内在无条件的自信，但是他的自我意识已经出现了，自尊心已经出现了，他要求他的自尊心的满足就是被人家尊重，他要做主，他不能被人牵着鼻子走，但是叫你自己走，他不见得会走因此呢，你要爱一个人的时候呢既然是化阴为阳，你要尊重他
已经泛起来的那个自尊心呢，那个很脆弱的自尊心呢，那这个自尊心会怎么样呢？这个自尊心呢，首先会对于阴求阳，如果纯粹的阴要求阳、求爱，这个是理所当然。但是有了自我意识以后呢，求爱也丢脸。为什么要求？明明需要，但他对于这个需要求爱，需要有人来爱他，又觉得丢脸。所以呢，人家来爱他，他还不稀罕。原来这个乐的意思就是很乐于与钱去相交往，但是呢，这个乐他常常闹脾气，他又不悦，会撒娇耍赖。这个女孩为什么撒娇耍赖？就因为她不只是个女孩，她有她的自尊心，不是只有男性有自尊心，女性也有，因此呢，她才会呢，这个撒娇耍赖，其实要凸显她的自尊。另外呢，这个自我意识出现以后呢，人会开始有怀疑：你说的是真的对的吗？我跟着你走这条路，会不会走错了？因此他对于对方，他会有一种质疑，他也会提出一种考验，这是自尊心的考验。那然后他作为一个阴性生命，要托付这一个阳性的那么他也怕所托非人，就所谓女子与小人嫁给小人那就糟糕了。因此呢，他有很多的不安全感。因为也会多方的测试你是不是真的爱我，所以很复杂，很复杂。那么在这样的一些测试当中呢，我们这个履卦就用了一个意象，就是踩老虎尾巴，履虎尾。这个老虎就是外卦乾卦履的意象，这个刚性的一个形象，那么它在一个内卦的之中，要碰到这个外卦了，那它毛躁的这个鲁莽的生命，那可能是挑衅，去刺激，去撒娇耍赖，就踩了那个老虎尾巴。老虎尾巴就指的94。这个老虎就是头，这就是尾，踩它的尾巴。那么这就是有时候那个阴性的生命那种这个有时候男孩跟女孩谈恋爱的时候，很奇怪那个女孩不跟你谈恋爱的时候，她也彬彬有礼，一旦设定你是她男朋友的时候，刁钻古怪。特别喜欢做很多难题给男生做，让你证明你爱我。那所以这些，那这个男方要怎么去处？那你一定要有一个充分的了解一个没有安全感，那又有一点脆弱的自尊的，他既然要找到一个安稳的脱身，还要呢，他的自尊心也不能委屈，所以才会有这样的阴阳怪气、情时多云偶正，会有这样子的一些无理取闹，它中间都是有原因。你要搞清楚这些原因，你就知道，不为所动，依然呢贯彻君子爱小人之心，孟子说：“忠也养不忠，才也养不才。”这是君子的一个责任呢。我们刚刚提到的“为女子与小人，为难养也”。为什么难养呢？因为你近不得，远不得，近之他就不逊，远之他就悦呢。他就要测试你是不是真的君子啊。那你就要
顶着你的真诚、无私的爱心，不跟他一般见识，这个顺着他的毛去摸，那么在这样里头呢，慢慢的让他服气，让他建立了他对自己的信心，然后你才能够把所谓的尽德修业的这个部分，爱之以德的这些义理的内涵慢慢的这个带出来。那么要讲到真正的道德义理，是有是非对错的，所以呢，总是先宽容接纳，再去爱之以德。而在爱之以德的过程中，时时会遇到考验、测试。你能不能通过这些曲曲折折，能通过才能够成全一个同仁？你真正能够呢化阴为阳。那么很多人在恋爱的时候都见识了这些女性的刁钻古怪，那很不幸，很多的男子呢没有作为一个君子的能力，因为谈恋爱还是彼此程度差不多嘛，你说那是女子，你也是小人啊，对不对？用小人之道去回应小人，那糟糕，结果就是互相误会，彼此伤害，每个人的自尊心都很脆弱，没有那种能够了解、能够接纳、能够宽容能够顺着他的毛去摸然后先取得他的信任再来导之以正我们这个叫顺而逆他的方向错了，你不能够直接给他折回来，他会受伤。你要陪着他，慢慢这样，先顺后逆，慢慢把它带过来，这个是很难的这个爱人不容易，这个我越来越深的体会，就是爱人是一个艰难又凶险的事业当你呢真的要把它从那个水里拉上来的时候，他同时也正在把你拉下去，而且真的你被他拉下去后，他还骂你这个不自量力，自以为是君子结果你看对不对所以呢这个年轻人的恋爱都谈得乱七八糟。我跟我内人一开始就没有这个部分没有这些各种测试的这些所以我们这个结婚40年在一起43年，从来没有恶言相向、吵过架所以我其实在感情生活上面比较缺少这种经验，被与虎尾然后怎么样去这个导致后来这30年来，有时候我偶然有机缘陪一些女生走一段路，当然不是情人的关系，但是呢，我可以让她放心把那种对情人才会表现出来刁钻古怪那种怀疑测试没关系，你就用到我身上 ，OK。我倒捕捉了蛮多这种经验真的很了解真的很明白这个也知道他这样也没有什么恶意就是忍不住要这样。以前我有一个女生这个心高气傲，无论到哪里都要做中心，所有人都要捧着她因为她从来都不叫我老师，就直呼其名直接叫我曾昭旭那怎么办呢？这个那是给我很大的功课
去怎么拿捏这个分际啊。他说了一句名言，就是说你杀人没有杀死，救人没有救活。啊，要么就勇敢接受了，就不敢；要么你就拒绝嘛，就拖拖拉拉，救人又没救活，杀人没杀死。要死不活。我就是这样子的，拿捏那个分际，这样担待他15年了，终于取得他的信任，我才骂他。正师生的名分，你不可以叫我名字，你要叫我老师。过了15年，他终于相信我是爱他的，不会刺激他的自尊心。从此之后，他都叫我老师。爱人真不容易。那么这是我的体会。他跟周芷若差不多吧？那个金庸的小说里边非常多这种例子。哎，不止周芷若啊，多了。那个郭芙嘛，是不是这样啊？明明爱杨过，却要把他手臂砍下来，什么意思呢？对不对？好，我们现在可以来看看这个卦辞跟彖辞。它履狐尾，不迭人。彖曰：履，柔履刚也。悦而应乎前，是以履狐尾，不迭人。刚中正，履地位而不就，光明也。首先，这个履狐尾这个跟同人卦一样，同人于也。我们说一般来讲它的笔法都是先提卦名，然后下面是卦辞。但有少数有些例子呢，是卦名跟卦辞连在一块因为单举卦名不足以表现这个卦的意思那这个卦名呢，也参与了卦辞，成为卦辞的一个句子里头的一部分就叫履狐尾，有长老虎尾巴。结果呢，不迭人，不咬人，谁不咬人？老虎不咬人，人去踩老虎尾巴，老虎呢不跟他一般见识，不为所动，也没生气更没有报复，也没有咬人。结果亨就是这个元亨利贞氏得了一个亨德。本来小人去冒犯君子，这个是不足为训的。这个事情本身上是很凶险的，很可能会被教训、被惩罚的。所以无德可称若有德，那不是称赞小人去踩君子的老虎尾巴了吗？那为什么说亨呢？原来亨不由阴而来，亨是由阳而来。也就是说，亨不是因为履狐尾所以亨，亨是因为不迭人所以亨因为这个老虎真的是老虎，这个君子的确是君子，他明白这只是一个过程，君子爱小人的过程，或者说只是个游戏这个女子来考验小人，来考验君子那就像那个明明答应你5点钟来女生宿舍接他他其实4点半就都已经装扮好了，偏偏他要迟半个小时才下楼，干嘛？就考验一下那个男生是不是真的有诚意，在那个
窗帘那边偷偷看，如果那个男生啊不耐烦猛看着，那心就凉了半截。啊，如果那男生一副天荒地老，都气定神闲，都可以等下来，就觉得很安稳。其实那个男生也知道你在上面看，所以呢，就装出个地老天荒的样子给你看，就玩游戏啊！你要考验我，我通过考验的。这个举个例子，有一次有一个我以前教过的学生啊，在一个中学任教，他的中学邀我去演讲，他理所当然负责接待，啊，帮老师订了旅馆，啊，因为那是个夜间部嘛，夜校。演讲完了以后呢，送老师到旅馆，啊，然后坐下来聊天，聊完以后，他说天有点晚了，我不想回去。说没问题啊，这有2张床，你就睡那边，我睡这边。好，一觉起来，第二天啊，他说本来我对老师还是有点不信任，经过这个晚上我就相信了。考试，测试，我当然也晓得他测试我，所以呢，整个晚上都不看他一眼，我顺了，对不对？这是女生的刁钻古怪。好，这个我们看这个彖词履，什么意思？柔履刚也，是指的6山采这个九式。悦而应乎前，这个有履刚是个什么格局呢？这个不是个恶意的冒犯。原来啊，从它下卦上卦的这个月跟钱的关系来讲，是月而应乎前。这个跟同人卦一样，它不是说应乎刚。应乎钱，特别强调钱的德性，啊，这表示什么呢？表示这个男女相悦啊，其实有人性内在的那个意义在里面，啊，他是来不是求爱而已，他也是来求道的，希望借着这个先知要觉后知，先觉要觉后觉。啊，所以有时候我们尤其是现代啊，很多人这个表面上都用性的这样一个这个主题来要求，以为他要求性啊，但是为什么老是觉得不满足呢？啊，其实他真正要的是什么呢？其实人真正要的是爱，不是性。所以没有爱的性，一方面人很快就厌倦，一方面呢，再多他都会不满足。他不晓得他到底哪里不够，啊，越没有认真做这个反省，做这种心性的修养，啊，那我们冷眼旁观，我们知道，就人性中真正要的是爱，爱才能让人有满足感。所以呢，他是悦而应乎前，他是很乐意的来跟钱相交往，啊，只是不明白他到底呢要的是什么，所以呢，他就会被他的一个刚刚冒上来的那种自我意识呢所干扰，啊，所以悦而应乎前本来是人心，后来变成说。姑娘高兴就跟你好，不高兴就不甩你。说悦才应乎前，不悦就不应了。要看到情绪，情绪好的时候，也跟你很好；情绪不好的时候呢，什么都啊，很多女生就出言无状，骂男生死相不要脸了，谁稀罕呢？你滚蛋啊，对不对？那你要他还是要赶他？
你真的走了以后，有什么跺脚？你怎么就当真了？那你不是叫我管吗？你到底要管还是不要管？你到底要我管还是不要我管？搞不清楚啊，所以呢，才会捋胡苇。捋胡苇就因为它有这个矛盾，也因为这个缘故啊，这个钱能够呢透彻了解它的矛盾，所以虽然它这么样子的任性、不讲理啊，那么挑衅、冒犯啊，他都不以为意，都不跌人，所以才会哼啊。如果那个男方觉得这个这么样子任劳任怨替你做这个做那个，最后还这样子骂人受不了于是反唇相讥，糟了，大打一团最近日本也在捋胡苇，这个胡苇是个钓鱼岛。现在就看呢，中国，不要讲台湾，台湾是无可奈何的。好，中国大陆怎么回应？能不能够真正拿出那个豁然大度？这个最近就有人问说，到底会不会打起仗来？应该是不会的。那个两国的政府也绝对不想。但是问题是，民间的那个尤其是中国大陆，又想起那个抗战的那个新仇旧恨尤其今天又是928。918。我老想到尤其今天又是918所以大陆50个城市那边这要考验这个中共政府能不能够善处，会不会失控这个如果说是那个完全在这个掌握之下一方面呢默许你们去反日，然后呢差不多了，他一收，通通静下来，那恐怕又不好，那表示大陆的民主还差得太远太远。如果呢一闹不可收拾，那更不好那就会这个擦枪走火，真的就是到后来就糟糕最好是什么呢？是有一点失控，又没有失控这个民主的确超越了中共的那个原来的预期不过呢辛辛苦苦终于还是把它搞定我觉得这个还是比较好的这种考验呢，一方面考验这个胡锦涛这个领导班子，一方面也考验大陆的人民就大陆的人民来讲这也比较可以有理，因为他们教养还是差很远。反日就反日的反日，有很多的自己那个委屈无名，借这个机会去发泄看到日本他就砸，但是那个车主是中国人对不对？日本的那个企业砸，那你说员工都是中国人怎么拿捏个分寸？这个真正的严重考验这边很快就证明中国离一个文明大国就是人民的素质还是非常有问题还不配称为老虎，不配称为君子他会不会敌人现在还不知道，我们等着看好，这个刚中正为什么与胡苇不敌人哼呢？因为这个刚就是这个阳爻就是指的这个95，得中又得位，得位又得中，中正刚中正，女地位就是95是地的位，
站在这个最稳固的位置上面呢，而不救，完全的自信，内心没有一点点的心虚，没有一点点的这个忧惧，光明也，因为用心光明，所以碰到这些无理的这些冒犯，一点不放在心上。哎，真的，这个最近啊，东方西方都发生了类似的事情啊。西方也不算很西方，我比较算西方，就是因为美国一个莫名其妙的基本教义派的一个人拍了一部什么这个穆斯林的无耻那里面尤其是那个佛罗里达州的信歌不是什么歌那个宣道中心的那个牧师叫琼斯，他是大力呢支持这个行动，因为上次他就公开宣称要焚烧可兰经，引发了轩然大波。这回呢这样子，结果呢导致这个阿拉伯国家的反抗，所以利比亚美国驻利比亚的大使呢就在那个暴动中丧生。那么这边我们可以说是阿拉伯世界的人民至少是那个基本教义派的人民，他们的现代素养是不足。其实那个美国的那个大使，当初是站在利比亚人民那一边的，去推翻格达费的，他应该被利比亚人民视为是英雄啊，怎么会这样恩将仇报呢？对不对？就是那边有那种暴行。那现在我们看中国大陆有没有这种暴行？抗议归抗议，你应该是有一个理性的安排，不是这么失控。那么处在这样的一个环境之中，能够看清楚问题的始终本末，知道这是一个杨楚英的这个历程中必然的一环，那你就能够呢因力适导，顺而逆，那你才能够完成了君子爱小人的责任，像这个履卦特别呢是强调出君子爱小人里面的一个考验，你能不能通过这个考验？好，下面我们看那个大象辞。象曰：上天下泽，履。君子以辨上下，定民志。我们再次强调，大象辞是别具一格，它跟卦辞、爻辞的里头的故事情节或者义理的铺陈无关，它是独立的，纯粹是从上卦下卦的形成的复合意象中获得一种灵感，得到一种联想，从一边看到了一种在这种处境下面的人可以有的德性好，他说上天下泽，乾的意象是天，对的意象是泽，泽跟水不一样，水是直接就它的本身说是水，泽是连同装水的容器一起说，这个河流或者说湖泊所以泽是河流湖泊，有水的河流湖泊那么上天下泽，天本来该在上面河流湖泊本来就该在下面这是一个很清楚的
地位，啊，就各安其位，各安其位就会形成什么？形成秩序。在秩序当中，每一个人都比较容易知道我是谁，必要知道我该做什么，我不该做什么，必要知道我跟别人之间的相对位置跟关系怎样，啊，于是那整个的群居就能够呢，这个非常有理、和谐、上轨道。当话说回来，如果只有秩序而没有内在的诚意真心，那也是假的啊。不过，到底哪样更重要呢？内在的自由真诚更重要呢，还是外在的秩序稳定安全更重要呢？这个前一阵子那个林安武来我家聊天，谈到现在年轻人那种精神疾病很多，忧郁症，为什么会这样？就是因为现在呢是个开放的时代，这个自我意识普遍出现，自由成为了优先的前提。结果呢，自由而没有秩序。就反而呢，人民着陆，悬在空中，反而容易有那个安身立命不容易建立。要有自由的心灵，通过这个创造的这个动力去开展、去治理、作乐，谈何容易啊！由人而发展出理。由生命的不确定性，基于自由意愿而发展出确定性来，谈何容易？那是君子认真的修行才能做得到。如果没有经过这种修行，那个自由变成空荡荡的自由，反而不如给他一个现成的秩序，先纳入。老师，那秩序也是人造的，那如果有就这样造出来秩序就会很乱。人造的秩序是因为没有那个人心在后面不断的调节，所以它逐渐过时了，不适应时代了。时代变迁，它没有跟着调整，它就僵化了，它就异化了。结果呢，对人性形成了束缚。不过就算是有点束缚，那安全的那个效益有多大？跟他因此呢受到的束缚有多大？还是可以有一个选择那除非那个束缚已经大过于他所提供的秩序与安全，我们受不了了所以呢，在以前那天林安武跟我讲说，他很感慨，说在他小的那个时代他说了一句话我印象很深的，他说人伦关系是很清楚的，人伦理关系是很清楚的爸爸就是爸爸的样子，儿女的儿女的样子父慈子孝兄友弟恭。先不管是不是有那种真诚的心，至少权利义务摆在那边是很清楚的。现在呢都不清楚，父母不像父母，儿女不像儿女，也不见得是真正平等所以父母管不了儿女，儿女也不晓得怎么对待父母，所以到了后来，人际关系变得很紧张。每个人干脆都当低头族。现在是怎么沟通的？大家都在客厅里头，每个人都低头拿着那个手机，传个简讯给他，然后人家回个简讯。面对面讲话很紧张，因为不晓得该讲什么。
那以前呢，训练有素，就算完全啊没有什么要谈的，都可以有一车子的话，可以有人来帮忙，来帮忙，把这2个小时打发过去，啊，就是所谓的人情世故，啊，那些应酬的话题，好歹有一些嘛。那现在都没有这种训练，所以每个人反而很孤单，自由，但是很孤单，啊，所以呢，秩序也是重要的。其实这两者应该齐头并进，找到彼此间的一个平衡点。啊，那过去到严重到礼教吃人，的确是太过分了。但今天呢，社会的开放也可以说是秩序的崩坏。然后最近这几天的话题就谈到这个我们这个学生去这个澳洲所谓打工的事情。因为赵老师这样讲，这些年轻人他们有这个自由的这个，就是因为开放的时代，所以自由成为优先的选择。他如果经过这样的去这个到一个陌生的环境，甚至不同的文化，他们去经过这样，先不谈这个赚不赚钱这件事情，那是不是会比较好一点？其实哈，我们不是说在台湾的孩子成为草莓族嘛？草莓族就是高自尊、低自信，重视自由而受不了所有的秩序束缚。所以现在很多年轻人，很多那些企业主都觉得很头大，来上班，第2天就说受不了，就辞职了。啊，那你高层低不就，你到底能干什么呢？我说很奇怪哦，在你熟悉的环境反而会任性。到了澳洲不敢任性，到了澳洲什么规矩他就照守，因为为什么叫外国啊？所以为什么要易子而教呢？就是因为易子而教比较有敬意啊，在感情关系很重的时候呢，不容易散漫没有敬意。因此，真的到外国打工比较有效，吃过苦。我是觉得以前啊，去当兵是有意义的。当兵就是给你纳入到一个规范当中，啊，完全无理可说。这个命令就服从，合理的叫做训练，不合理的叫做磨练。真的是可以有一点这样。所以美国哈，到后来自由惯了以后呢，也会有一些这个所谓的训练，就是魔鬼训练。你要花很多的钱送孩子到那边去接受魔鬼训练，接受了以后呢，人有某个意义来讲，他也长大，就纳入社会，去遵守社会的秩序啊，去做角色扮演，这个能力，这个社会化的能力，当社会化的过度，会使人变得虚伪。说怎样在这两者之间啊，找那个平衡点，这个是非常重要的。而在这个大象式里头呢，就说的是一个秩序，各安其位，有一种安稳感，有一种秩序感，容易安身立命，所以呢，君子从这边得到一个灵感，辨上下，就是说区分那个上下的位置，就是所谓的科层组织，严谨那个三角形的体制，一层一层，不劣等，这样的话能怎么定民治，让人民的那种感情呢，很容易纳入到一个秩序中，而稳定下来。至于多少会受到一些束缚，我们再说。养成了这样的一个好习惯以后呢，再来松绑嘛，到底是先自由，再建立秩序这个程序比较对，还是先纳入秩序再松绑比较对？就实务上来讲，恐怕是先纳入秩序再松绑比较容易，因为松绑是个乐意，已经自由惯了，要他纳入秩序好难，不容易了。所以小孩从小还是要先养成他好的生活习惯，当然要获得平衡，不要用威权的方式来养成，要用民主的方式来养成。这个最近也有一个学生，他是心理学毕业，心理系毕业的，他就说
他们的朋友都是心理系的，都很注重儿童心理，通通都不会跟孩子做决定，都尊重他们的意愿。结果呢，后来发现管不住。那到底应不应该这个涉入孩子的生活啊？有时候有点勉强呢，我说还是应该。问题是，你尽可能用一种柔性，用身教。比如说，孩子很小的时候，父母啊不要随便说话，但你一旦说出来，一定要言出必行。这个你再这样不遵守规矩，我就这个不给你零用钱。举例来说，结果呢真的不给，他就闹啊，很多给你了，就糟了。你既然说出来的，你可以不打不骂，但是呢，一定言出必行，一定要坚持，守住那个底线。他知道你的意志没有办法这个屈服，没有办法扭转，他就乖乖的听。还是用那个不给零用钱那个东西是给自己一个很大的约束，因为不给零用钱这个要持续1个月。可以当然有个时间，所以让你自己没办法。你说你如果再闹，我就给你关5分钟，这容易执行。对，就比较不容易被他弄垮。这个就是看你的设计设计一个你真的可以贯彻始终的你就用意志让他屈服，不是用暴力让他屈服让智力让他屈服，就不是屈服妈爸了，而是屈服于那个规矩，守规矩还是需要。好，我们休息一会儿。